up suit ties, talking like a headstrong mama. Got a picture in your wallet, making me a habit, wearing your vintage t-shirt. Tie ribbons on your top, telling me I'm all that, just like the girls from your hometown. Sweet blooded and I'm stranded, see if I can stand it, drinking in the shallow.苏青，你跑哪儿去了？黄总还等着你给他敬酒呢。凭什么我去？你看我像陪酒女吗？我告诉你，苏家已经破产了，你少给我摆你那副大小姐的架子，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不客气？你想把我怎么样？苏苏。你误会长安了，你要是把黄总哄高兴了，那长安不就是能拿下那个5000万的项目了？说不定他还能帮你解决一下债务危机呢。担心，苏家收养了你十几年，你不是一直说要报答父母的养育之恩吗？不如你去陪黄总。我，长安，你说什么呢？南星跟你能一样吗？我当然跟他不一样，我没有他这么不要脸。苏青。我是不是又做错事了？只要你说我都会改的。改什么改？你这么温柔善良，该改的人是他。你别说了，毕竟我寄人篱下嘛，他怎么说我都可以的。各位，宣布订婚取消。你胡说什么？妈，苏青飞扬跋扈，蛮不讲理，而且他家破产了，他又背了一身的债，我为什么还要跟他结婚？苏青是你太奶奶亲自给你挑选的媳妇儿，你怎么敢自作主张？你还想不想拿到你太奶奶的股份啊？不争气的东西，难道你想把一切都让给你小叔，被你小叔压制一辈子吗？谁要取消订婚宴？小叔，你回国了？是他。他竟然是渣男的小叔，事情变得越来越有趣了吗？你要取消订婚宴？我霍长安移情别恋，这场订婚宴毫无意义，还不如取消。哎，苏苏，你可不能往长安身上泼脏水啊！阿姨不同意。阿姨，既然你不相信的话，那我就请你和在座的各位看一场香艳大片。竟然勾引我儿子！苏苏，长安也是一时糊涂，他还不懂事儿，着了狐狸精的道。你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哎呀，男人嘛，哪有不犯错的啊？抱歉，霍长安移情别恋，我也心有所属。我说你为什么不让我碰你啊？原来是给我戴绿帽子。说那个野男是谁？只要不做他，我就不信祸。是我。小叔，你口中的野男人就是我。过来。既然你取消了订婚宴，各位，从今往后，霍长安与苏青再无任何瓜葛。胆子够大呀。我还有其他弟弟。干嘛？小哥哥，我们要独活了。
一场游戏而已。苏小姐不要误会。你把我从订婚宴上带走了，你怎么向你家人交代？这就不劳你操心了，管好你自己。晶晶，晶晶，小苏苏，快过来扶我一把。怎么回事啊？我就晚来这么一会儿，我听说有些人连未婚夫都换了。西晨啊，你喜欢苏苏，为什么不告诉奶奶呢？要不是一直以为你心里有人，说什么我也不会让苏苏嫁给那个不成器的霍长安的。孙儿呀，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我希望你这次啊是认真的，别让奶奶失望啊。奶奶，事情并不是你。那个就是霍西城啊，还真是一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大帅哥呢，长得比照片还好看，我喜欢。你可不许跟我抢，我还等着苏南星跟霍长安这两个渣渣在我面前喊我一声小婶呢。幼稚。如今帮我重振苏家的只有他，我一定要拿下霍西城。这个霍西城不简单啊，我听说他对女人不感兴趣。我十分确定他对女人感兴趣，对你这样的才没兴趣。青青，我姐妹一场，怎么能这么说我呢？我是让你认清现实。把花瓶放下。凭什么？凭这些东西都是苏家的。可是这些都是爸爸妈妈以前送给我的，我有权利带走他。既然你还叫他们一声爸妈，那就把他们送你的房子车子都拿出来抵债，也不枉他们养你着。不好意思啊，领养手续呢我已经公证作废了，从今天开始我不姓苏，你们呢也别想从我这里拿走一分钱。这样啊，那我就报警了，我就说有人强闯苏家蓄意偷盗。苏青，我没想到你是这种心思恶毒的女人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我就算是把他砸了，我也不会给你的。这个花瓶价值500万，蓄意破坏，你以后的日子有盼头了。长安，苏青，苏青他欺负我。把电话给苏青。嗯。有什么冲我来？霍少这就开始怜香惜玉了，你想保护他？好啊，他砸碎了我们家的古董花瓶，价值500万，你照价赔偿。好，钱我给你。别为难他。600万，我等霍少转账通知。500万，再耽误一分钟就是700万。你现在主动权在我手上，如果不想你们3个月前的亲热视频上热搜榜，最好乖乖照办。好啊，600万就600万，我告诉你，一定会让你后悔的。嗯，你要不看看还想砸什么？随意。三哥，听说你昨天把霍长安的未婚妻给拐跑了啊？厉害啊，这姑娘是有多倾国倾城呀，才能把你给迷成这样啊？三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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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美女。三哥，你知道那是谁吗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个可是苏家的千金苏青，这不妥妥的苏妲己吗？我跟你说，哥们儿有很多哥们儿都想追她，当然也包括哥们儿。这娘们儿呀，可太能搞了呀。不过听说现在苏家破产了，
让哥们去撩撩他，看他今天上不上钩啊。哎，三哥，祝哥们成功啊。啊，三哥，上次你拐那姑娘叫啥名？苏青。你刚才干杯的时候不是很厉害吗？我知足了。他欠你多少钱？我替他还，以后别打他主意，否则就别怪我不客气。霍总哪里话，我跟他爸爸是挚友，怎么会伤害苏苏？你打什么主意你自己心里有数，以后别让我再看见你。你刚才好凶哦！你敢跟这种人打赌，小心被他吃光抹净，最后一无所有。还好我有王子。你去哪里？你家。苏小姐，我救你是不想看你身陷险境，并无其他杂念。小叔怕我吃了你？放心吧，我就是有样东西落在你那儿了，我拿了就走。什么东西？明天我让司机给你送过去。不行，那是我妈妈留给我的项链，我一刻都等不了。那条项链对我真的很重要，那天不小心掉在你口袋里了。回家。五十二？难道？不要动！谁允许你碰这幅画了？你这么生气干什么？那幅画里的人是谁？五十二是……苏苏，钱筹措怎么样了？我那份该还我了吧？王叔，你再给我几天时间，你的钱我一定会给你的。顺便我再给你几个利息点。我知道你现在很难，我也不能为难你这个小姑娘，是不是？这样吧，你陪王叔喝几杯，喝一杯就多给你一天时间，喝两杯就给你两天时间，怎么样？好，一言为定。哎，我已经给你备下了。王叔，你可要说话算数。好，五天。嗯、苏苏，你醉了。王叔扶你去休息。我男朋友在那边等我呢。你和霍家的婚事不是取消了吗？哪里来的男朋友？跟我走吧。不能走。不该管的事情不要问。张妈，我昨天换下来的衣服拿去干洗了吗？先生，还没有。找找看，有没有一条项链？哎。你想勾引我，故意留下项链，对不对？当然不是。最好不是。当然是了，不然哪有机会再接近你呢？小姐，是这条吗？啊，对，谢谢你。哎呦，小姐长得可真漂亮，难怪之前老太太安排了那么多相亲对象，先生都看不上。张妈，你今天的话有点多了，你去忙吧。你们聊着，不打扰你们了。小叔也会被催婚？不过也是，连侄子都要准备结婚了，小叔连女朋友都没有，的确说不过去。小叔
谁是你的小叔？你最好换一个称呼。那你想让我叫你什么？小哥哥。小哥哥。不该管的事情不要问。张妈，我昨天换下来的衣服拿去干洗了吗？先生，还没有。找找看，有没有一条项链？哎，别想勾引我，故意留下项链，对不对？当然不是。最好不是。当然是了，不然哪有机会再接近你呢？小姐，是这条吗？哦，对，谢谢你。哎呦，小姐长得可真漂亮，难怪之前老太太安排了那么多相亲对象，先生都看不上。张妈，你今天的话有点多了，你去忙吧。你们聊着，不打扰你们了。小叔也会被催婚？不过也是，连侄子都要准备结婚了，小叔连女朋友都没有，的确说不过去。小叔？谁是你的小叔？你最好换一个称呼。那你想让我叫你什么？小哥哥。小哥哥。够了，苏小姐，如果你想利用我来报复长安的话，抱歉，我没有时间和精力来陪你玩这种无聊的游戏。好吧，我承认，我不只是想用你来刺激霍长安，我更想请你帮我重振苏家。就你？现在整个江城都在看苏家的笑话，也在等着看我被踩进泥泞里无法翻身的模样，可我不想认命。霍先生，给我一个和你合作的机会，你们公司旗下家居高奢市场还没有打开，我的方案可以让你们公司的产品迅速加入头部市场，并且在3个月内开辟国际市场。不需要。张妈，送客。油盐不进的男人，这么冷漠无情的男人，哪个女人会喜欢啊？52，有什么特殊含义吗？我跟小哥哥是在疗养院认识的，我们没有名字，只有编号。我是48，他是52，你看我们加在一起就是100，圆满。青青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办法护全苏家，也没有办法让你圆满。说什么呢？自从苏家破产后，全世界都抛弃了我，我应该谢谢你，感谢四爷对小女子的不离不弃。那你的小哥哥怎么办啊？你还打算继续找你的小哥哥吗？要我说啊，咱们这么久都没找到，他是不是早就忘记你了？不可能，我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好，你和你的小哥哥一定会终成眷属的。那霍启成怎么办？要我说啊，他都拒绝你了，不是我替你劝。少废话，这个男人是我唯一的希望，我绝不会撒手的。等我暴富之际，给你找108个美男子，让你一次爽个够。少怪。那你打算怎么搞定霍启成？我自有办法。我真胆大，竟然跑到这里来。亲爱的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我跟奶奶等你好久了呢。嗯，谁让你来这儿的？哎，你这个臭小子，怎么跟苏苏说话的？跑到长安的订婚宴，把苏苏抢回来，现在又这样对她，你和长安那个小混蛋有什么区别？奶奶，他……我原本是想让苏苏和你相亲的，可是你死活不愿意，现在看到你们俩在一起，我也没有遗憾了。不过你小子呀，可要对苏苏好，不然的话，奶奶可饶不了你。现在有奶奶做后盾，我看你怎么敢不走。知道了，奶奶。我有话跟她说。哎，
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小叔可真难见呢。不是我女朋友吗？怎么乱辈分了？还是说你对霍长安依旧不死心？男朋友，我的目的很简单，我帮你哄奶奶，你帮我重振苏家。不拥抱，不接吻，不上床，保证随叫随到，保证在奶奶面前三好女友人设不倒，不要钱只合作。如果你做不到又怎么办？要是我做不到的话，我就任你处置。怎么处置都行？当然，不过你要先签字才算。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计。明天上午九点，准时来樊墨研发部报道。我一定让你满意。拿出你的真本事，否则就不要出现在我面前。男朋友，我一定说到做到。苏青的方案怎么样？我们一致认为苏小姐的方案大胆、前卫、有调性，她的设计方案与我们品牌的理念十分的契合。来，霍总，您看看。没想到那小丫头片子肚子里还是有点货的，她确实有足够骄傲的资本，只是数据不够严谨，不合格。霍长安和苏南星在一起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啊？反正跟我又没关系了。你就真一点都不在乎啊？哎，好歹你之前对那个苏南星也挺好的，他不报答你也就算了，还这么对你，这两个人有毒吧？谁叫我家破产了呢？人家苏南星早跟我撇清关系了。不过四少，你应该了解我，比起霍长安，我对他小叔更感兴趣。八块腹肌，人鱼线，十九。男朋友，看了我的方案，惊不惊喜？研发部没通知你，方案被否决了。喂，霍西晨，你为什么要否定我的方案？喂，霍西晨，男朋友小叔。你故意的，对不对？哦，难道是想卡住我的设计稿，让我人情占我肉偿吗？上车。去哪？我家。老太太，苏小姐来了。两人一起进卧室了。好好好，有什么进展啊，第一时间告诉我。打开电脑。啊，你不是想知道你的设计稿哪里有问题吗？苏小姐在期待些什么？是在期待人情债和肉偿。放心，我现在对你的肉偿不感兴趣。看看这个，这一条需要做一下修改。可是这里的数据已经是最优了，你要怎么改啊？自己想。悟性还不错，一点就懂。赵妈现在在门外，可能需要委屈苏小姐陪我演场戏了。男朋友，演戏我可是专业的。
苏小姐，倒也不必这么敬业。男人钱财替人消灾，这点觉悟我倒是有的。苏小姐，你在玩火。那你为什么不敢看我？难道说你对我动心了？不要挑战我的底线，否则……我知道了。口是心非的男人。先生和苏小姐在房间里待了两个小时，现在先生让司机送苏小姐回去了。这么晚了还叫人家姑娘回家，自己睡完了就不管别人的感受了。霍西辰是个畜生吗？你转告老太太，遗传学上人类暂时没有打破生殖隔离的障碍，我要是畜生，我爸也选。小哥哥，以后我要嫁给你。小哥哥，他不是四十八号，不是。男朋友，早安哦，记得吃早餐。这一天不就是苏氏破产、苏氏夫妇一个死、一个进局子的那一天？讨厌！苏青，好帅啊！哎，好巧啊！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上车。我和我朋友。随叫随到，是苏小姐你自己定的。青青，拿下他。你就住这里。嗯，就跟那个朋友一起住。苏小姐的男朋友还挺多的。你是在夸我吗？搬到我那儿去。嗯，这样才能保证真正的随叫随到。好啊，那我现在回去收拾行李，男朋友在家乖乖等我。哎，苏谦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听说你缠着霍总用你不发，被拒绝了。少管闲事，抱紧你身边的渣男，否则你会变得一无所有。南星是我的女，我会让她一辈子吃香喝辣，不像你，送上门还能被小叔赶出去。霍长安，霍家是没有教过你怎么尊重长辈吗？看来我今天晚上得跟你小叔子好好说一下，省得你一天到晚在外面丢霍家的脸。你还真是死鸭子嘴硬。霍总会理你吗？别往自己脸上贴金。苏青，来了怎么也不说一声，非要我亲自下来接你吗？我就喜欢被你放在心上的感觉。长安，叫小沈。乖，叫小沈。小沈。哎，乖侄子，你就不用了，你还不是霍家的人呢，以后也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资格。我，男朋友演技不错嘛，虽然比我差点。都是女朋友教的。那我是不是该说一句孺子可教？你不是要帮我打开国际市场吗？我给你这个机会，合同已经准备好，签字就生效。真的？谢谢你，我的男朋友。爸，你看我给你带了你爱吃的蛋糕，里面还有一些洗漱用品，你还缺什么告诉我，我下次来再带给你。你妈呢？为什么就你一个人了过来？他怎么没来看我？
行，赶紧还钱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你再不还钱，你就给我等死吧！走！妈，妈，妈，他去散心了，等他心情好了，我再带他来看你。只要他不恨我就行。苏苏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 让你们受苦了。我记得爸爸的项目一直都很顺利，怎么会突然出问题呢？你们公司的核心机密被泄露了，所以才会导致崩盘。是谁泄露了核心秘密？我也不知道。苏苏，你是爸爸唯一的牵挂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啊！放心吧，爸爸，我一定会尽快还清债务，让你早点回来。乖女儿。 爸爸对不起你，你醉，男朋友，要喝一杯吗？起来。 你长得好像小哥哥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长得好像小。怎么是你？不然呢？你还想是谁？ 报告了吗？谁要抱你了？难道不是你趁我喝醉，把我带到这里，想对我图谋不轨吗？我要想对你图谋不轨，为何不直接把你带去酒店？他为什么那么像小哥哥？这世上真有一模一样的眼睛吗？以后不许一个人在外面喝酒，这次你能碰到我，下次就没这么幸运了。啊 这个霸道又无理的男人怎么会是温柔善良的小哥哥呢？可能是我太想他了吧。擦干了再出。衣服是我让司机给你买的，按照你的尺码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尺码？一目了然。你出去，我要换衣服。 该看的都看过了，你再害羞什么？那也不行，在这我不方便。你今天晚上就住在这里。我还没有收拾东西呢。这里有你需要的一切，如果还不够，就让张妈和司机为你置办。我看苏小姐醉了，要不要我帮忙？不用了，你去休息吧。从今晚开始。 苏小姐就住这里。好，好，好，太好了，老太太就盼着这一天呢。
小姐不知道先生喜静，下次我管小一点。不用，他喜欢就行。早啊，男朋友，我吵到你了。你说呢？张妈，派人把三楼的房间打扫出来，给苏小姐做瑜伽房。好的，不用麻烦了，我在户外也可以。在外面有碍观瞻。老古董，不懂欣赏。我长安，他是谁啊？你对得起我吗？你长安这个母老虎是谁啊？你不是单身吗？你有什么资格？你吃我用我，凭你也配对我发号施令？我长安，我怀了你的孩子，怀了你的孩子，到底有没有良心？怀了又怎样？是不是长安的还另说呢？长安，快把他赶走啊！别扰咱们的兴致。别让我看见。苏苏，苏苏，你能不能给我点钱？我又不是你爸妈，凭什么给你钱？你不是攀上霍长安了吗？怎么，他不愿意给你花钱？我被霍长安给赶出来了，我现在身上已经没有一分钱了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伤害你的，能不能看在我们十几年姐妹的份上，你帮帮我，帮帮我。苏南星，你太看得起我了，我不是什么圣母，更不会帮你。从你攀上霍长安的那一刻起，我跟你十几年之间的情谊也就断了。你现在就算跪在我面前，我也不会施舍给你一分钱。根本就不爱霍长安，我跟他在一起就是为了报复你。我受够了，我已经受够了在你身边当丫鬟的日子。苏南星，你是不是真在我家待久了，把自己当大小姐了？你忘了来我家之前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？你这么说就是不愿意帮我了呗。自作孽不可活，我早就告诉你霍长安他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偏偏不相信。你自己选择的路自己走，我没有义务帮你。凭什么苏家破产欠下那么多钱，苏青还能过得这么潇洒滋润，而我却要承受所有的不幸苦难。苏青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好过的。怀了你的孩子到底有没有良心？怀了又怎样？是不是长安的还另说呢？长安，快把他赶走啊，别扰了咱们的兴致。别让我看见。苏苏，苏苏，你能不能给我点钱？我又不是你爸妈，凭什么给你钱？你不是攀上霍长安了吗？怎么，他不愿意给你花钱？我被霍长安给赶出来了，我现在身上已经没有一分钱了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伤害你的，能不能看在我们十几年姐妹的份上，你帮帮我，帮帮我。苏南星，你太看得起我了，我不是什么圣母，更不会帮你。从你攀上霍长安的那一刻起，我跟你十几年之间的情谊也就断了。你现在就算跪在我面前，我也不会施舍给你一分钱。根本就不爱霍长安，我跟他在一起就是为了报复你。我受够了，我已经受够了在你身边当丫鬟的日子。苏南星，你是不是真在我家待久了，把自己当大小姐了？你忘了来我家之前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？你这么说就是不愿意帮我了呗。自作孽不可活，我早就告诉你霍长安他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偏偏不相信。你自己选择的路自己走，我没有义务帮你。凭什么苏家破产欠下那么多钱，苏青还能过得这么潇洒滋润，而我却要承受所有的不幸苦难。苏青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好过的。想买什么拿去说。男朋友，你这样会让我觉得自己有种被包养了的错觉。想什么呢？要还的。我现在债主可多着呢，你就不怕我刷爆你的卡
然后卷铺盖跑人啊？你随意。你好，你厉害。我靠自己的本事吃饭，不靠男人。这小丫头骗的倒是有骨气，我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那个真的是苏青妈妈吗？死的好惨呀！最惨的是死的那个人还要放在网上，被人议论纷纷。你说是谁呀？这也太过分了！苏青要是知道，她怎么受得了的呀？你在说什么？给我！苏南星，妈妈在世的时候把你当亲生女儿一样对待，没想到却养了一个白眼狼，让她死后还不得安宁。好、哦，你怎么知道是我？我妈死时的照片只有你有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苏青，早知如此何必当初？我现在还有很多你妈的照片，如果你想让你妈妈在九泉之下安息的话，就别惹我。你在哪里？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，毕竟你妈是你最在乎的人。苏南星，你再敢发一张我妈妈的照片，我要你好看。如果你不想让你妈的照片再出现在网上，那就要看你的诚意了。你想要多少？5000万。明知道我现在的境遇，还敢狮子大开口？要是没有十足的把握，怎么会邀请你来呢？你不是勾搭上霍长安的小叔了吗？你没钱，他有钱啊，这5000万对他来说不就是毛毛雨吗？这是敲诈勒索，是又怎么样？你现在已经把我逼得穷途末路了，我拿你的痛苦换点钱怎么了？你妈可真是个好人啊，就算死了也能再帮上忙。我还听我妈，苏南星，我最后悔的事情就是把你带回苏家，让我爸妈养大你这个白眼狼。苏晴，你他妈找死！让你，尽快删除我妈的照片，否则我要你好看。苏晴，你今天要是不给钱，就休想走出这里。苏南星，忘了，我是跆拳道黑带，下次要找就得找能打的。任小力气还挺大的，不过女朋友以后不许在外面打架。她是霍西辰的女人。哎，你放心，我身手敏捷得很，不会受伤的。我不怕你吃亏，我怕丢人。你可真毒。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对我们的人动手。不是跟我们没关系，都是他指使的，你要找一找他去。走。是又怎么样？就算是，也是我和苏青之间的事情，与你无关。别以为你是女人我就不敢动手，再有下次我绝不找你。滚。苏青，我不信你一辈子都这么好命。你被人勒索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可以给你钱帮你摆平他们。哎，这点小事我自己能搞定，不用你出面。你可真行。疼。真娇气。刚才看你打架的时候不是挺勇的吗？一点也不像是怕疼的样子。很疼吗？男朋友，你对每个女生都这么好吗？女朋友，你看我很闲吗？倒是你，以后不要闲的随便爬别的男人的车。我当然不会随便了，我就是冲着男朋友这张脸去的。车在外面，跟我走。
霍西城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不是不想谈恋爱吗？那他是怎么回事？石小姐，我的事情不需要向你交代。我那么爱你，你居然为了他拒绝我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家亲爱的只是不想跟你谈？苏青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别说现在苏家已经倒台了，就算是苏家没倒，我也不会把你放在眼里。你不把我放在眼里没关系啊，只要我们家亲爱的把我放在心里就行。你，霍西城，你今天要是敢带着这个小妖精走，我就死在你面前。我会给你爸介绍一家靠谱的火葬场。霍总到了。睡吧，好好睡一觉，没人会惊扰你。醒了？嗯，到家多久了？半个小时。那你怎么不叫我？你睡得跟猪一样，呼噜声四起，谁叫的醒？你胡说，我从来不打呼。奶奶，您怎么来了？我当然是来看苏苏的啦。哎，你们两个住在一起了？您都知道了还问我？那就好。苏苏啊，他要是对你不好，你呀就告诉我。奶奶，有您替我作证，他哪敢对我不好啊？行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早点休息。这么晚了，我让司机送您回去。什么？这么晚了，你小子还要让我回去？我一个人在家太寂寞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搬到你这住一个星期。啊，想想今天晚上睡哪儿吧。睡客，奶奶是来催婚的，今天晚上只能睡我那儿。睡就睡，又不是没睡过。晚上要克制住自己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清心寡欲，目不斜视，一根汗毛都不会碰你的。苏琪，多渴。你先起来，我给你倒水。我不要喝水，我要你听话，好好睡觉。苏琪，你清醒一点。小哥哥玩得挺野吗？I was walking in the woods one day, trying to keep the ghosts at bay. 这熏香呀，是我特意找人从泰国带回来的，效果极好。就算他是柳下惠，今天晚上也得拜倒在石榴裙下。老夫人出马就是不一样，速度就是快，明年宝重孙子有希望了。你把我怎么了？昨天脱我衣服的时候胆子不是挺大的吗？
怎么今天怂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脱你衣服？又不是第一次，上次呢？放心吧，我不会对你乘人之危的。奶奶给我们下了催情香。催情香？快起来吧，做戏做全套，不然他老人家又会想其他的办法了。张妈，把那种燕窝端来，让他们好好补补。好的，夫人。你都喝了吧，昨天晚上累坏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能来我为什么不能来？毕竟你爸养育了我十几年，他一个人在这里多无聊呀。我来呢，给他讲一些有趣的事情。你跟我爸说什么了？苏青啊，苏青，你不让我好过，你也别好过。从今往后，我会让你痛不欲生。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啊？你简直把我们苏家的脸都丢光了！你怎么能在自己的结婚典礼上勾引霍长安的小叔呢？我一辈子光明磊落，没做过任何亏心的事情，只希望你能够堂堂正正的做人。你怎么？是苏南星这么跟你说的？要不是他跟我说，我还不知道你现在过着这样自甘堕落的生活。我就算是穷死，也不允许我们苏家的女儿出去贱卖自己的身体。你妈是怎么教育你的？我虽然是进来了，可我还要脸。你不能这样败坏了苏家的名声。啊！劝你别着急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我马上还清千块，你就可以回家了。只要能让你回家，做什么都可以。苏苏，你从小性子就倔，不像男性那样懂事乖巧，是爸爸宠你太狠了，才让你这样肆意妄为。你知不知道霍希晨是什么样的人？你惹上他，真以为能从他手上得到什么好吗？苏苏，听爸爸的话，离开江城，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我们苏家的债务不该由你来偿还。爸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没有任何退路了。十亿的债，人家又怎会等十年呢？爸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的。你在里面一定要保重身体，我会尽快接你回家。上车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因为我一直跟着你。为什么不让我送你？这又不是什么光彩的地方。再说，是我的私事吗？看来这次会面不是很愉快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啊。我爸知道了，在订婚宴上被未婚夫的小叔拐跑了。看来苏先生不是很了解他的女儿。哦，那意思是男朋友很了解我了。别把眼睛哭肿了，明天有个聚会，你跟我一起去。好啊，不过我有一个条件。说。我设计的家具已经帮你打开了非洲市场，我要当首席设计师。可以考虑。
这是奶奶珍藏的项链，送给你了。奶奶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哎，你以后就是我的孙媳妇了，奶奶的东西就是你的。嗯，我是您孙子，也没见您这么疼我。既然是奶奶的心意，就不要辜负了。奶奶，我们走了。哎，苏苏啊，你的幸运数字是多少？我要用你的幸运数字买股票。52。破哥，听说小嫂子帮你打开了非洲市场，这下你们公司可以在那边大展拳脚了。我现在正缺一个有能力能吃苦的人去帮我，你们谁愿意？嗨，那边又苦又热，去那边跟流放有什么区别？不如站在这里看美女惬意啊。哇，好美的身段，这小妞长得太他妈带劲了，简直就是为我量身制作的女朋友。你嗓子咋了？你嗓子咋了？感冒了？滚。苏小姐今晚真漂亮。谢谢。哦，我不喝酒。三哥，这小妞正不正点？嗯，正点。你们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吗？苏青。苏青。三哥，我错了，是我狗眼不识小嫂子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计较。非洲那个项还是你去锻炼锻炼吧。金哥姐，你今天也太美了，一会儿霍先生看见你绝对走不动道。是啊，这身材也太绝了，脸比鸡蛋还嫩。别说霍先生了，我一个女人看了都想摸。苏青那个狐狸精已经勾搭上霍先生，你难道想让苏青捷足先登吗？你是谁啊？苏青的妹妹，苏南星。苏青，一个落魄户，也配和金哥相提并论啊？就是前脚跟侄子订婚，后脚就跟小叔上床的。我看霍先生不会把他当玩物玩玩而已。他今天要是敢来找我，我就让他见识见识什么叫社会的险恶。我就在这儿，你想把我怎么样？苏青，你敢跟我抢男人？霍启辰如果喜欢你，也不会轮到别人。这么多年他对你毫无反馈，不就早已说明了一切？你是怎么爬上霍先生的床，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石小姐只不过是不屑于用你那些下三滥的手段吧。苏青，你就这么喜欢抢别人的东西吗？今天就让你认清自己的身份。西城，我就知道你是在火的。苏青，你输了，他是爱我的。你认错人了。子怡，输的人可是你哦。苏青，我恨你。来人，把石小姐给我丢出去。男朋友好帅哦。收。怎么办？霍启辰好像还挺有魅力的。姐妹，去掉好像。不过你这是情窦又初开了。才没有，小哥哥依旧是我心中的白月光。那小哥哥现在不知道在哪搬砖呢。私心人。不过姐妹啊，你要真喜欢霍启辰，你就把他搞定。好歹是个霸总，那么多人追着呢，你这近水楼台先得月，
得赶紧把月给我摘了呀！人家心里啊也有自己的白月光，那就把那白月光给我灭了。妹妹相信你。霍启辰，苏小姐，你腿上功夫挺好的，还不放下去？糟糕，抱枕头睡觉可真不是个好习惯，不知道哪天怀里的枕头就变成了男人。苏小姐，我希望你牢记我们之间的关系，不要试图逾越。我对处心积虑的女人不感兴趣。是吗？那男朋友明知道我躺在床上，为什么还要上床睡觉呢？既然牢记我们之间的关系，那就请你以后谨遵难得，离我远一点，少做一些让我误会的事情。今天我会把老太太送回去，晚上你就给我搬到客房去。不用那么麻烦了，我搬出去住就行。不行。男朋友不让我搬出去住，不会是对我这个处心积虑的女人动心了吧？我是担心苏小姐在外面乱了，影响了霍家的脸面，老老实实住在这里，哪儿都不许去。小叔都敢在自己亲侄子的订婚宴上抢人，还怕丢人啊？我还以为小叔天不怕地不怕呢。你再叫我小叔试试。放开，我要起来换衣服了。苏小姐，麻烦你以后睡觉的时候老实一点。我喜欢这样睡，你管得着啊？女朋友，我可不是什么好人。那刚好啊，我也不是什么好人，我们就各取所需，合作愉快。希望在我们协议的存续期间，你能够和外面的野男人断得干净一点。你胡说什么？哪来什么野男人？这是我的私事。好了，我现在要起来换衣服，麻烦你出去，谢谢。你必须听我的。管得真宽。拿衣服而已，苏小姐，我要真想对你干什么，昨天晚上就干了，不必等到现在。臭男人，嘴上说的道貌岸然，身体那么诚实。小哥哥，我们有毒活了。放下你手中的工作，给我查查苏青这几年的行踪。今天中午之前，我要知道关于他所有的资料。是你吗？真的是你吗？霍总，苏小姐虽然天赋过人，但是想要拿下首席设计师的合约，我觉得恐怕不行吧。公司首先没有这个先例，也没有这个规矩啊。没有先例，那就开创先例；没有这个规矩，那就打破规矩。而我就是来打破繁墨产品的一将军。苏小姐设计天赋确实过人，但不能代表产品能够为市场接纳。霍总，我不赞成把未来主打款的设计重任交给一个新人。小丫头片子横冲直撞，现在撞到南墙。杨总既有日积月累的经验，又有对市场的把控，那为什么繁墨海外高奢市场却一直没有打开呢？别说是海外，就连国内你们也没能做进前五啊。苏小姐的意思是你能打开海外高奢市场？没错，我还能把繁墨做到国际顶尖。苏小姐，这职场可不是你小姑娘吹牛过家家的地方。只要是我苏青想做的事情，我就一定能把它做到最好。霍总，
你说是吧？如果你能把这一季的产品做到全国销量第一，我就跟你签合同。一言为定。姐姐，我现在有点怀疑你的眼光，我看他也不怎么样。我眼光不好才会选择你男朋友。再见。你的心上人能眼睁睁地看着你投入到别的男人怀里，我建议这样的男人直接扔进垃圾场。我建议霍先生还是先别建议了，我自有分寸。霍总，苏小姐的资料全部在这儿了。他八岁那年，为什么都是空白？没多。好好好，我还没喝够呢。啊，对对，你没喝多呢啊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下次继续啊。当然当然，我这次喝多了啊，下次继续啊。师傅，麻烦您把他安全送到家，谢谢。妹妹，一个人呐？谁是你妹妹啊？让开！我脾气还挺暴，跟哥哥喝一杯去。哥，你带滚！哎，妈让你动了吗？你干什么？你在这儿喊人了呀？叫吧，越叫我越喜欢。叫吧！救命！放开他！哟，又来一个，一起喝点去。怎么办？我不喜欢跟其他女人一起玩，要不然你先把这小姑娘放了，我陪你慢慢玩。哎呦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啊。还敢不敢在外面乱勾搭小姑娘了？我不可能放过你啊。小心我废了你。错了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对不起。太酷了。他八岁那年为什么都是空白？苏小姐八岁到十三岁被送去国外上学了。是吗？你再去查查他八岁那年在学校发生的事情。是。你干什么？一直看着我，我脸上有男人啊？脸上没有，脑子里全都是。你说你啊，居然敢挂我电话。敢挂我电话就算了，居然还敢拉黑我。这友谊的小船能不能继续扬帆起航？哎呀，我当时跟霍西晨，霍西晨还把你拉黑了。霍西晨，详细说。苏苏，你不对劲儿，你个老司机居然脸红了，你肯定陷入爱河了。摸了没？亲了没？活儿怎么样？哎呀，苏苏你说话呀，急死我了。啊，这个霍西晨在床上到底是什么样啊？司机员小表妹，你要不要自己去试试呢？可以吗？你还真敢想，你可不许打他主意啊！看吧，开始护犊子了，还说自己没有陷入爱河。你赶快回家吧，姐姐，你好厉害呀！刚才那一脚简直踢在我心尖尖上，你怎么长得这么好看，还这么帅呀？姐姐，我能跟你做朋友吗？哎，小妹妹，你记住了，以后一个人千万不可以到这么危险的地方来啊！我先走了。哎哎，姐姐姐姐、啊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姐姐，我脚踝好像扭了，你能不能送我回家呀？好吧，你家住哪儿啊？景园。景园？这是你家？对呀、啊，姐姐，怎么了？他的家？难道他就是霍西城画中的女主那个白月光？他来干什么？这个小狐狸精还真把这当自己家了。你姐姐，你随便坐啊，把这里当自己家就行。姐姐，让你见笑了。我这个人吧，有洁癖，就看不得那些脏东西。你等等我，我先把这些垃圾丢出去。
咦，这衣服上一股胡骚味儿，需要我帮忙吗？不用不用，这都是一个狐狸精留下来的东西，幸好他不在，不然我当场就剥了他的皮。你怎么在这里？我来看看你是不是被那个女人迷昏了头，居然这么不顾一切的去抢长安的未婚妻。我的事情你少管，谁让你把这些东西扔出来，给我捡回去。你竟然吼我，你以前从来都不会吼我的。那个女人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把衣服捡起来。我不捡，你打死我我也不会捡的。我不管，你今天必须把那个姓苏的女人赶出霍家。要是你不捡这些衣服的话，以后你就别想再踏入景元半步。你就那么喜欢她吗？她到底哪儿好呀？霍西晨对这个女孩这么容忍，不是真爱是什么？既然正主都来了，还是不要打扰人家了。要不你们两个别吵了，我现在走。不准走。不准走。哥，今天我被一个小混混堵住了，就是这个姐姐路见不平打跑了坏蛋。她？对啊，没错，就是她。怎么样，我眼光好吧？这个姐姐超级漂亮，人美心还善，哪哪不比那个勾搭完霍朝安又勾引你的小狐狸精强。世上女人千千万，你今天必须把苏倩给我赶出霍家，不然我就不认这个哥哥。哥哥，她是霍西晨的妹妹，不是白月光。苏倩，你的衣服。谢谢了。你是苏倩？嗯，苏倩，你口中的狐狸精。思思姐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要丢你东西的。我现在给捡回来。不是打死都不行。那我不是不知道，姐姐就是苏青吗？姐姐，你身上好香啊，用的什么牌子香水啊？狐狸牌。哎呀，姐姐，你就别笑话我了。你这么漂亮，用的应该是仙女牌的。霍成安那个傻子运气还真好，差点就把姐姐娶回去了。还好我和英明神武勇闯订婚宴，才把你抢了回来。这个哥，我必须得给你点个赞啊。姐姐，我今天晚上能跟你一起睡吗？不能，她是我女朋友。真小气。回来的还挺及时嘛。我要再不回来啊，我那个妹妹就把你给吃了。你又不是没有见过我的战斗力。嗯，见过。很强。我先进去了。苏青八岁那年并没有在学校出现过，而是被家里人秘密送到国内一家疗养院治疗。疗养院。思思姐，你到底怎么搞定的我哥呀？我还以为我哥要单身一辈子呢，没想到他都谈起恋爱来了。你哥没谈过恋爱？没呀，我发誓他就是个母胎单身狗。别看他长着一副招蜂引蝶衣冠禽兽的样子，但从来都没有谈过恋爱，连姑娘家的手都没摸过。你哥是不是有个心上人啊？啊，他连这个都跟你说了？不过思思姐，你放心，那就是他年少时没得到的朱砂痣吧。哎哥，你干嘛？你别管。你干嘛？哟，苏青，我是你男人。女朋友，跟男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不许跟别的野男人聊天，不然的话要挨打的。男朋友，我们礼尚往来。你还真的是一点亏都吃不了。当然，我知道你今天兴致很高，不过我有约在先了，今天陪不了你。司欣然到底是谁？你
实话，你先帮我一个忙，我就考虑要不要告诉你实话。什么忙？我背后的拉链拉不上了。 以前怎么拉上的？你不是说要尽男朋友的义务吗？难道帮女朋友拉拉链，不是一个男朋友该做的事情吗？现在可以说实话了吧？还是下次吧。 你是不是也是这样戏弄过别人？哪个别人？霍长安，又或者是司欣然。谁有你？女朋友。我不管你以前装过多少人，从现在开始，只能是我。好啊，不过你确定要这样吗？我可是超级粘人精，粘上了可就甩不掉了。最好是这样。 哎，苏晴，你该不会以为爬上霍西城的床，霍西城就会为你，已经苏家的债务吧？你自诩清高，不一样还是靠男的吗？不过你也太高估自己了吧？像霍西城那样的生意人，会为了你花10亿吗？你刚刚说什么？你好了，你以前是霍长安的未婚妻，就算你现在攀上了霍西城。 也不过就是他见不得光的情人吧。这是我跟霍西城之间的事情，轮不到你管。我劝你还是先管好自己的事儿。你知道苏家为什么会破产吗？你知道你妈究竟为什么会自杀吗？你这什么意思？你到底知道什么？你该不会以为你爸妈真的很恩爱吧？那都是表象罢了。 在苏家出事之前呀，你爸已经在和你妈闹离婚了呢。不可能，我爸妈恩爱了一辈子，怎么可能离婚？你以为你为苏家撑起了一片天神，你做的那些努力呀，不过都是在为他做嫁衣罢了。苏青啊，苏青，你自诩聪明，其实你才是最蠢的。不是，三哥。 你和那女人玩玩就可以了，你可千万别当真啊！谁说我是跟他玩？不是，三哥，那女人什么情况你也知道，她还欠了10几个亿的外债呢。而且，苏家倒台，她绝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儿，所以那个女人你玩玩就行了，你可千万不要当真。10亿，10亿又不是10块呀，我的三哥。那又怎样？ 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？啊，那肯定是你疯了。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忙。啊，去把苏家所有的债权人名单给我查出来。不是，妈，我妈自杀的事情，你一直都知道吗？苏苏，我为什么？为什么骗我？苏苏，是我对不起你妈。 她本该活着的好好的，是我害了她。你做了什么事情，让妈妈选择了自杀？你说，苏苏，这是我和你妈之间的事情，你就不要再问了。苏家出事之前，你们就已经在闹离婚了，是吗？谁？谁告诉你的？照片中这个孩子是谁？啊，我。 不敢说，我来替你说，照片中这个孩子是你的私生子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苏苏，对不起。你就是为了这个私生子要跟我妈闹离婚是吗？他就是那索拉的最后一根稻草，是吗？青青，大人的事你不懂。我是不懂，我只知道你婚内出轨害死了我妈，我不会原谅你。 我也不会原谅这个小三，包括你的私生子。我会揪住这个
破坏我家庭的形象，我和他都付出代价。苏苏，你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你要怪就怪爸爸，跟别人没有关系。你可真是个好父亲，你既然这么喜欢这个儿子，我占子上天经地义。你的十个亿是让你的儿子去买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他也是和你有血缘关系的亲弟弟，你不能这么对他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他本来就不该来到这个世界上。苏苏，你要干什么？替妈妈报仇。苏苏，你别胡来。苏苏，苏苏。怎么了？骗子，他们都是骗子。我爸爸在外面有一个私生子，是他害死了我妈，他一直都在骗我。没事，一切都过去了，以后我会护着你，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的。苏家债权人的事情先搁置一下，眼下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要你去查。三哥，你终于开窍不帮苏家还债了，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苏家破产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好，我这就去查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我靠，我错过什么了？你这变成大冤种了呀，青青。苏志成那家伙凭什么让你背黑锅呀？还要替那些狼心狗肺的人还债，气死我了！我现在只想抓住那个小三，亲手撕烂他。我绝不会让我妈不明不白的死去。死，必须死！敢欺负我们家亲戚，我腻歪了。查到那个小三是谁了吗？还不知道，不过我迟早会查出来的。青青，你放心，这事我一定不会坐视不管。到时候我帮你报仇，我撕烂他的脸。你还算有点良心，二十多年的发小没白当哈。青青，对你我是毫无保留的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不说了，来尝一下。你说霍希晨要是看到自己女朋友跟别的男人亲，会怎么样？没有哪个男人愿意自己的头顶是草绿色。霍希晨嘛，就是眼里容你的傻子，我们就坐等看这出大戏吧。那我就把视频发给霍希晨了。怎么了？石小姐发过来一段视频，拉黑她。视频是关于苏小姐。好了，不说这个了。来，尝尝这杯酒。这杯啊叫摇曳，尝一下。我今天不能喝酒。青青，你该不会是怀孕了吧？不然为什么不能喝酒啊？你看我像雌雄同体吗？我自己给自己授花粉啊。青青，你不会上次跟霍希晨那个以后就没那啥了吧？青青，他不行还是你不行啊？实在不行他换一个也行啊，这关系到你终身大事，不能不行的。你再敢说我男朋友不行，我先让你喝。哎呦，就这么护犊子呢？二十多年的闺蜜都白当了。好啦，我今天就以果汁代酒，谢谢你这么多年对我的陪伴，干杯！干杯！你怎么来了？明天的头条，苏青和外面的野男人幽会，被霍总抓奸了，真是老天有眼，
终于让我有了结果。我倒是要看看霍希晨要怎么处置这个贱人。他敢背叛霍希晨，我看他第四五成能耐还能躲过去。我们就坐等霍总手撕了这个小贱人。女朋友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想喝酒我陪你，怎么不听话？哦，男朋友，我很听话的，我没有喝酒。是吗？你自己闻。怎么样？我说了我很乖吧？乖。我女朋友我就先带回去，今天所有的消费记我账上，你们先玩。你跟他感情很好、啊、你是在吃醋吗？是啊，我是你男朋友，吃醋不是应该的吗？可是协议上面……那我要是认真了呢？你喜欢他？对呀、啊，十分喜欢。那你怎么不跟他在一起？好啦，他是跟我从小一起长到大的发小。从小一起长大，还是青梅竹马，难怪感情这么好。我的那个小宝贝啊，喜欢的人可是你，该吃醋的人应该是我吧。他一开始呢还对你有非分之想，不过后面直接被我扼杀在摇篮里。今天先放过你，这里面是你爸的事情，做好准备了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在查他？你是我女朋友，你的一举一动我都要知情，谁要敢伤害你我必然不会放过你。没想到你这么细心，原来公司崩盘跟这个小三脱不了关系，他竟然联合外人做空公司，从中窃取利益，害爸爸背负十亿债务，他却全身而退。原本我以为你会暴跳如雷，没想到你竟如此平静。你不想说什么？我为什么要为了一个外人让自己难过？倒是这个害死我妈的小三，一定要让他生不如死，寝食难安。你能这么想，说明你想开了。你想怎么做？我要见他。当然可以，不过我先带你去个地方。哎，小姐，你快看看这是什么协议啊？不拥抱，不接吻，不上床，保证随时随到，保证在奶奶面前三好女友人设不倒，不要钱，只合作。什么？我哥跟苏苏姐竟然是协议情侣？啊，那就是假的呀，难道他们在做戏？这可怎么办？小姐，老太太还等着抱重孙子呢。张妈妈，咱们把这个假的变成真的不就得了？啊，今天晚上有流星，马上就来了。真的吗？真的有流星？你快许愿啊。我的愿望已经实现了。那你就没有别的愿望吗？有，希望我的女儿愿望都能成真。
哥，苏苏姐，你们回来了。奶奶来了。回来啦。谁惹您生气了？发这么大火？混小子，除了你，还有谁能惹我呀？这个协议是怎么回事？哼，闹了半天，你们跟我跟着演戏呢。这到底是谁的主意？是不是你哄着人家姑娘签了这个东西？哼，连这种事情都要弄虚作假，今天就让奶奶我教你怎么好好做人。给我跪下！奶奶，不怪他，都是我的错。奶奶，都是我的主意，跟他没关系。是我，奶奶，这个协议是我逼他签的，您要打就打我吧。这件事跟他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苏苏，你也别替他说话。他如果威逼利诱你，你告诉奶奶我，奶奶替你做主。这么大的人呢，不学好，学人家协议请你的这一套，好得很。奶奶，这是个夫妻，真没关系。张妈，请医生，快点。哎，奶奶，咱不是说好了吗？重在撮合，你怎么真的下这么狠的手啊？刚才苏苏姐脸都白了，估计伤得不轻。你说你这是何必呢？哎呀，我要是不给他们下点猛药，他们俩呀，永远都只会站在原地。都不会啊，朝对方多走一步。不过，我今天真没想到，苏苏的孩子会扑过去替那臭小子啊挡这么一下子。今后呀，就看这傻小子的喽。原来奶奶您另有用意呀、啊，我甘拜下风。我吃的盐都比他们吃的饭多。我面前玩协议请你这一套，他们还愣着点。我这把老骨头啊，就是要让他们假戏真做，他们添一把火。谁让你扑过来的？我说过我会知恩图报吗？再说你是我男朋友啊。下次再遇到这样的事情，有多远离多远，我不需要你一个小丫头来保护。下次你还想要老太太揍你啊？除非你跟我假戏真做，你要是真成了真的火太太，奶奶就不会揍人了。谁要给你假戏真做了？我早晚让你心甘情愿嫁给我。你谁呀、啊？你祖宗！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究竟是谁呀、啊？你再不说话，我报警了！肖阿姨，怎么了？夫人，这位小姐二话不说就往家里坐，问大婶她也不回。是你？听说于小姐曾在会所工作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国色天香，今日一见不过如此。即便不是国色天香，懂得男女男人的心就够了，不是吗？于小姐果然不知廉耻。算起来，苏小姐也叫我一声小妈，你这样说我有点没礼貌。哎，你这是干嘛？这是我们两个之间的恩怨，你不用管，先去忙吧。夫人，这没事儿。他不会伤害我的。哎，你不怕我真要了你的命？你要是真想要了我的命，就不会跟我说这么多了。苏青，你来找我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你勾结外人，侵吞苏家资产，导致苏家产业崩盘。你还有脸住在我爸妈购置的别墅里？你要是聪明的话，
立刻从这儿搬出去，把青春的钱还有我爸给你买的珠宝首饰通通拿出来。这些谁给你的？除了我爸，还有谁对他的开销一清二楚？从你投入我爸怀抱里当小三的那一天，你就应该知道，当小三没有什么好下场。不可能，苏志成不会这么对我。我给他生了个儿子，他说过会让我衣食无忧的。你一个混迹风月场所的人，还会天真的相信男人的话？我给你一天时间，否则我让你悔不当初。你撒谎。苏志成爱的人是我，不被爱的那个人才是小三儿。要不是你妈寻死觅活的不肯离婚，我早就是苏太太了。是你们这对狗男女逼死了我妈，跟我走。去，跪下。凭什么我跪他？是他自己看不住自己的男人，生不出儿子，怪我。你还不知悔改？没关系，你尽管嘴硬，你赎不完的罪，我会让你儿子一点一点慢慢还。苏青，你要干什么？别伤害我儿子，他也是你弟弟。弟弟？我妈只生了我这么一个孩子，我可没什么弟弟。苏青，我忍你很久了。你要是敢伤害我儿子，我也不会对你客气的。你能怎么不客气？你要是敢动苏青一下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你们把我抓过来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跪下，为你所做的事情忏悔。我跪他？凭什么？我才不跪呢。妈，你为什么要一个人承受这一切？女儿长大了，女儿也可以保护你的，你为什么要丢下我？妈，你在这里盯着他，让他跪满二十四小时。好的，先生。我们走吧。发烧了，霍西辰。怎么了？谢谢你。不用谢。等这件事情结束以后，你以身相许就行。如果报复于情的话，你会觉得我心狠手辣吗？我会助你一臂之力。近日，苏氏集团千金苏青提供大量证据证明，苏志成情妇于情私通公款，勾结外部势力出卖公司核心机密，导致苏氏集团资金链断裂，公司股东及债权人纷纷前往于情处讨要债务。开门，还钱！再不还钱，我就一把火把灯烧干净。开门啊！现在还钱，天经地义。开门！不是，债主越来越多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怎么能这么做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这样会害死于阿姨。是你逼死我妈的时候了，这根本就不是一回事。苏苏，赶紧撤回那条声明，放过于情，放过你弟弟，好吧？爸爸求你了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唠到今天这个地步，都是因为于情伙同外人害你的。你为什么到现在还在替他说情啊？他毕竟给我生了一个儿子，我不能再看到你弟弟承受这无妄之灾。你就忍心让我背下巨额债务，承受不该承受的一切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也是你的女儿。是啊，你是姐姐，你应该包容弟弟。我一直都以为你是全天下最好的丈夫和父亲，我敬你、宠你、爱你，为了和你早日团聚，我一个人扛下苏家的所有的债务。你这样对我好吗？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。
你要我之前跟你情都到此为止。思思姐睡了吗？没呢。思思姐，我来给你送礼物来了。好端端的送礼物干什么？这东西我用不上，但你跟我哥应该能用上。思思姐，我先走了，你们加油啊！ 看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女朋友，啊，你知不知道你每次说谎紧张的时候，你都有一个很明确的表现。什么表现？声音放大好几倍。买这些做什么？买这些还能做什么？想。这么一个大帅哥在我面前，不想太奇怪吧？ 怎么了？别说话。等等。都没有了。好了，他们都走了。 早点告诉我这么多人在，揪死人了！我也想告诉你，但是你不给我机会啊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受委屈了？没有。那是想我了？等我忙完手上的工作，就好好陪你，好不好？好，晚上我要跟司欣然聚一下，我会晚点回家。好，但是不许喝酒。 是男朋友，怎么哪都有他的影子，还真是阴魂不散。因为他，我彻底失去了霍希晨，也是因为他，霍家斩断了跟我们石家所有的合作关系，害得我们石家股票一落千丈，我恨不得杀了他。那也太便宜他了吧！要是我，就把他拉进泥泞里，变得肮脏龌龊，一文不值。 然后被霍希晨抛弃，被万人唾弃。你有什么法子？女朋友，你可真磨人。你要是现在想要的话，我是不会拒绝你的。 你不想要吗？我的确想要，但我不希望你是为了感激才把自己给我。你这里装了其他人吧？等你哪天把他忘得干干净净了，再来以身相许。我的确不是好人，但我也绝对不是一个强人所难的坏人。 苏青，你知不知道那些要债的都要到我那儿去了，想害死我们母子吗？父债子偿，天经地义。我这个迟早会嫁出去的赔钱货，不配当苏家。以后爸爸的债务就劳你费心。苏青，你弟弟才十岁，他还那么小，他怎么能承受得住这些？ 你让那些亡命之徒去找一个十岁的孩子，他是个人吗？当初那些亡命之徒带着刀来我家找到我和我妈的时候，你们安稳度日时想过我们的处境吗？你才承受多少的寿命？以后的日子还长着呢，我一定能让你生不如死。
还是放不下苏青是吗？滚开！你也就是对我凶，你有本事去他面前耍横去啊！不是我瞧不起你，我要是个男人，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没有得到过的女人。当初要不是你勾引，能跟我小叔跑吗？我长安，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不也爽过了吗？现在翻脸不认人。男人啊，都是你这个样，得到了就不珍惜，没有得到的就永远在心里骚动。我有办法可以让苏青重新回到你的身边。啊，原来是那种人啊。嗯，你点的？不是啊，那是哪个野男人吧？老板送的吧。嗯，我车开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有事？苏苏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跟你无话可说。我知道，你是为了报复我才和我小叔在一起。我也知道，你就是为了他的钱。没关系，我也是霍家人。等我小叔死了，我就是唯一继承人。到时候你想要什么，财富、地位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滚！是人说吗？手机还给我，松开。滚开！明明我才是你妹妹，为什么？苏苏，你亲近我，你千万别想我被放开，好不好？或者你跟我撒个娇，你求求我就放开。滚！既然你不配合，滚！我长安，碰我弄死你！别嘴！你还没体会过女人最极致的快乐吗？我小叔那人木头一样，一点情趣都没有，我会让你体会人间最极致的快乐。往哪儿跑？告诉你，今天没人救得了你。苏青在哪里？哎，怎么了？哦，苏青啊，我刚刚看到他和霍长安一起出去了。你们到底在打什么鬼主意啊？打什么鬼主意？你跟上去看看不就好了？说不定会有一场香艳大戏在等着你呢。青青要是出事了，我保你们石家完蛋！霍长安，你混蛋！小叔不会放过你的。我小叔，他才管不着我呢。滚开！救命！住手！小叔，我……青青，没事吧？你还好？不好，霍长安的！你居然敢欺负芊芊，我打死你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有什么资格说我？霍长安，你想死？就是，你听我解释，都是苏青这个女人勾引我。你数心如花，朝三暮四，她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她就勾引别人。真的，小叔，你听我。长子，让我来。还好意思叫小叔啊，对自己小婶都好意思下手，你还是人吗？老娘今天就教教你怎么样做小辈。霍长，你最好跟我老实交代，我或许还会网开一面。是他，
是他教唆我对苏千行不轨之事，他想让苏千身败名裂，嫁不上就是。苏兰心，我原本想放了你一把，没想到你死性不改。是我又怎么样？你以为我拿你真没办法吗？听说你近段时间还不上几个公子哥，骗了不少钱财，那些公子哥已经报了警，警方正在四处寻你呢。你骗的那些钱财。 够你在牢里待一段时间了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苏南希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是小姐，我做的这一切，我都是为了你。疯婆子，苏青，事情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苏青，我就是不服，凭什么你能过得好？凭什么所有人都喜欢你？我就是要一辈子诅咒你。 西川，西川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件事情真的跟我没关系，你相信我。没关系。是小姐，你有胆量做，怎么就没胆量承认呢？是之前的教训还不够使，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针对我的女朋友，是想让你们石家都消失吗？司苏姐，你来了，我听张妈说了你的事儿，你没事吧？我可担心你了。我没事，你哥哥及时救下我了。 我和苏青的事情，就不劳大嫂操心了。她什么样的身份，什么样的家庭背景，我都不在乎。你敢娶她进门，怎么对得起霍家的列祖列宗？大嫂，你还是管好你儿子吧。上次订婚宴的事儿，已经够让霍家的列祖列宗蒙羞了。你，我算是听明白了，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，竟敢对你小婶动歪脑筋。奶奶。 您就看在他爸的份上，原谅他一次吧。我保证，他再也不会有下一次了。长安，快跪下！太奶奶，我错了，我之前是个混蛋，我以后一定好好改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太奶奶，你给我道歉有什么用啊？你得罪了谁，你就去给谁道歉呢？苏青，我错了，求求你看在我们还有一丝情分的份上，你原谅我吧。苏青。 只要你能原谅长安，以后他给你当牛做马都行。司苏姐，你来了，我听张妈说了你的事儿，你没事吧？我可担心你了。我没事，你哥哥及时救下我了。我和苏青的事情，就不劳大嫂操心了。她什么样的身份，什么样的家庭背景，我都不在乎。你敢娶她进门，怎么对得起霍家的列祖列宗？大嫂。 你还是管好你儿子吧，上次订婚宴的事儿已经够让霍家的列祖列宗蒙羞了。你，我算是听明白了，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，竟敢对你小婶动歪脑筋。奶奶，您就看在他爸的份上，原谅他一次吧。我保证，他再也不会有下一次了。长安，快跪下。太奶奶，我错了，我之前是个混蛋，我以后一定好好改。 我再也不敢了，太奶奶，你给我道歉有什么用啊？你得罪了谁，你就去给谁道歉呢？苏青，我错了，求求你看在我们还有一丝情分的份上，你原谅我吧。苏青，只要你能原谅长安，以后他给你当牛做马都行。不是的，你再相信我一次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跟他作对了。如果你再敢针对我的女人。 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听到没？让你滚！你霍长安，从今天开始跟我回去关禁闭，没有我的命令不许出。<笑>奶奶，你可要为我和长安做主啊！怎么了？说清楚。 西城不分青红皂白，把我们家长安关了整整三天禁闭。你看看，都瘦了一圈了。不分青红皂白，能关你们家长安禁闭吗？大嫂，你来告状，怎么不把事情的原委说清楚呀？不管怎么样，咱们长安也是霍家的一根独苗，他再有错，也不该这样罚他呀。长安一头强暴苏苏姐，你让我哥怎么忍？什么？ 宝儿说这是真的吗？哎呀，不就是玩玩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难道咱们霍家还真有那样的女人进门啊？
大嫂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苏青毕竟是长安的前女友，众所周知，与理不合。再说了，苏家已经破产，他爸待在牢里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放出来呢。更过分的是，前几天爆出的丑闻，苏青的爸爸在外面养小三，还有一个私生子，这些破事弄得满城风雨，咱们霍家哪能容下这样的媳妇儿啊？苏青，我娶定。抱歉啊，我对牛马没有兴趣，我也不会原谅他。听到了吗，霍长安？从今以后，我不想在国内看到你。大嫂爱子心切，一起走。奶奶，如果你们不愿意的话，我就送他去阉割，以免后患无穷。妈，好，我们走，我们出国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快点滚，别在这里碍眼。素素，快来。奶奶，女人不狠，地位不稳。素素呀，颇有几番我年轻时的风范。所以，哎，你们什么时候结婚啊？什么时候生孩子呀？奶奶，怎么回家？谁许你叫苏苏回家的？我还要和苏苏聊天呢。奶奶，我要不把我老婆带走的话，怎么生孩子呀？那就赶快走吧。哎，你等会儿，我也跟你们回去。你给我回来，你好好的待在这里，哪儿也不许去，不许耽误奶奶我呀，抱重孙子。我今天这么狠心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很凶啊？对外面的野男人凶点，不是应该的吗？可他是你的侄儿子。那又如何？敢欺负我的女人，就算天王老子也不行。男朋友，我好爱你啊。난다시한번더마음을다잡죠小姐，你让我们吵的那个人已经有了线索，现在你方便过来疗养院一趟吗？我等会还有事儿，我们晚点见吧。那我送你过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就好。好。疗养院发生过一场大火，许多档案都已经找不到了，包括52号的档案。不过前段时间有一个自称52号的人来打听过你的消息。是谁？凡火集团的总裁特助。你应该不会觉得他就是52号吧？他说是替他老板来寻48号。霍西城就是52号，是我寻找的小哥哥。我今天这么狠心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很凶啊？对外面的野男人凶点，不是应该的吗？可他是你的侄儿子。那又如何？敢欺负我的女人，就算天王老子也不行。男朋友，我好爱你啊。난다시한번더마음을다잡죠小姐，你让我们吵的那个人已经有了线索，现在你方便过来疗养院一趟吗？我等会还有事儿，我们晚点见吧。那我送你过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就好。好。疗养院发生过一场大火，许多档案都已经找不到了，包括52号的档案。不过前段时间有一个自称52号的人来打听过你的消息。是谁？凡火集团的总裁特助。你应该不会觉得他就是52号吧？他说是替他老板来寻48号。
西辰就是52号，是我寻找的小哥哥。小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是你，一直都是你，我心中的白月光，就是我最最温柔的小哥哥，是我的52号，原来我以前喜欢的人，也是我现在喜欢的人。我喜欢你，你也喜欢我吗？我爱你。要不然，你以为我对谁都这么好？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是48号了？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还以为这段时间我移情别恋了呢。我心上的混蛋！我不知道你对我的感觉，我怕我输了，你会怕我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我放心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从今天开始，这里又属于你。你对我这么好，我该怎么报答你呢？你不是要以身相许吗？那你许一辈子吗？一辈子哪够啊！我想跟你在一起一生一世，生生世世。嗯，